今天这场决斗不是我死就是你活。奶龙，你听我说，声音越小气场越大。你生奶落家里了。爸爸龙，你要小声一点，不然好没气势哦。到底打不打？哎呀，你看你现在一点气势都没有，怎么和我打哦？你听我说，咕哩咕哩，叽叽呱呱，巴拉巴拉，噜噜噜，呱啦噜噜噜噜，巴拉巴拉。不打了，我想回家。哎，你怎么还是没学会呀？求求你，放过我吧。对对对，现在有点气势了，但是还差一点点哦。我跟你说，要先这样，再那样，叽里呱啦，噜噜噜噜，巴拉巴拉。